暴风雨前的2026与等得起的中国，随着2026年日历的一页页翻过，特朗普访华的脚步声正越来越近。此时此刻，无论是日内瓦的地缘政治学者，还是硅谷跨国供应链的掌舵者们，都将目光死死地定在了太平洋两岸。为什么全世界都如此紧张？让我们把时间的指针拨回54年前，1972年。尼克松总统跨越太平洋访华，那时的美国虽然深陷越战泥潭，但依然带着超级大国不可一世的傲慢，试图在冷战棋盘上寻找制衡苏联的筹码。但2026年的今天呢，攻守之势早已异业。当今的白宫主人跨越太平洋时，他的专机机腹下隐形悬挂着的是一颗重达超34万亿美元的美国国债核弹。这是什么概念？美国政府现在每年光是用来支付这笔天量债务的利息，就已经突破了1万亿美元大关，这甚至比美军那一骑绝尘的全球军费总和还要高出几千亿。美国的底层金融逻辑已经在一轮又一轮的印钞机狂欢中被推到了悬崖的最边缘。在全球经济复苏极度乏力、局部地缘冲突随时失控的大背景下，这次两国高层的直接互动将直接改写未来10年的全球财富流向。就在这个暗流涌动的节点，中国外长王毅率先发声。他没有使用任何圆滑的外交辞令，而是直指问题本质：中美都是大国，谁也改变不了谁。这句话犹如一道闪电，劈开了华盛顿长期笼罩的政治迷雾。在地缘政治的血腥牌桌上，华盛顿的政客们习惯了玩德州扑克，受制于短短4年的选举周期，他们哪怕手里捏着烂牌，也动辄全压、减印、极限施压、虚张声势。而北京下的却是一盘跨越1000年的围棋。我们不计较一城一池、一朝一夕的得失，却早已在全盘的经纬之间布下了气场森严的连环杀招。面对美国的狂躁，中方极其从容地亮出底牌：中国等得起。请永远记住大国博弈的底层铁律：时间永远是长期主义者最忠诚的朋友，却是政治投机客最致命的毒药。扯下美式双面人的遮羞布与制裁的回旋镖，既然谁也改变不了对方的内在基因，大国之间究竟该如何共存？王毅外长给出了破局的唯一答案，也是12个字的箴言：相互尊重、和平共处、合作共赢。这绝不是在空喊口号，而是中方在悬崖边缘为中美相处画下的绝对底线。然而，面对这个极具智慧的台阶，美国人却演起了一出极其滑稽的双面人戏码。什么叫相互尊重？这意味着华盛顿必须彻底摒弃高高在上的例外论，别总以教师爷自居。可现实呢？美国一边在外交场合高喊着不寻求脱钩断链，一边却在国会山密谋祭出小院高墙的冷战围堵。目前有成百上千家中国企业、顶尖高校，甚至连极其普通的气象机构都被毫无底线地塞进了美方的各类实体清单中。美国的这套操作就像是一个精神分裂的蹩脚裁缝，他一边满脸堆笑地说要和你共同缝制一件叫全球化的华丽外衣，另一只手却藏在背后，死死握着一把生锈的剪刀，疯狂地剪断你这边的布料和丝线。但这种逆历史潮流的剪刀，真的能剪断中国崛起的根系吗？现实的耳光极其响亮。当华盛顿强令科技巨头断供中国先进制程芯片时，他们不仅没有锁死中国的 AI 进程，反而逼出了中国本土算力的绝地反击和全产业链的国产替代。华尔街的资本家们现在正绝望地发现，失去中国这个占据全球近1/3芯片消费力的庞大市场后，美国本土科技巨头以及西方半导体联盟的财报上，硬生生被剜去了数百亿美元的净利润。美国消费者不仅多支付了数千亿美元的关税成本，制造业也并未回流。所谓的去风险，正在成为美国本土经济最大的风险。当年射出的制裁毒箭，如今正化作致命的回旋镖。
精准地插在华盛顿自己的大动脉上。合作从来不是单向的施舍，而是两把钥匙同时转动，才能打开免于战火的铁门。世界上最遥远的地缘距离，不是太平洋的浩瀚，而是中国已经铺好了合作的轨道，美国却还在疯狂踩着冷战的油门。牌桌上的底气与引力黑洞，为什么中国能够如此从容？凭什么在华盛顿动用国家机器的极限施压下，北京依然能淡定地说出中国等得起？因为在看不见的牌桌下，我们手里紧紧握着三大不可替代的终极筹码。第一大筹码，中国经济底盘展现出的引力黑洞效应。面对过去几年高强度的关税壁垒，中国不仅没有崩溃，反而加速了产业升级。数据不会撒谎，中国作为全球唯一拥有联合国产业分类中全部工业门类的国家，其制造业增加值占全球比重接近30%，相当于美国、日本和德国的总和。在过去短短几年里，中国新能源汽车出口量实现了统治级的跨越，造船业更是拿下了全球超60%的新订单，无人机产业链霸占全球70%以上份额。当美国政客试图将供应链强行移出中国时，他们绝望地发现，从东南亚组装厂运往美国的商品，底层核心零部件依然深深印着 Made in China。试问，谁能将人类1/3的工业心脏从全球经济躯体中强行摘除，而不导致宿主的当场死亡？离不开中国的从来就不只是美国，而是整个休戚与共的西方世界。第二大筹码，中国在国际外交棋局上已从防守转为主动。冷战时期，美国曾成功将苏联孤立于全球经济体系之外，但今天面对一个深度融入世界的中国，故技重施只会让美国沦为孤家寡人。从成功斡旋沙特与伊朗的历史性世纪复交，到在各类地区冲突中坚定不移地推动政治解决，国际社会越来越清晰地认识到，在华盛顿四处递刀子、挑起地缘战火的时候，北京正在默默地递上图纸，修建桥梁。中国是解决全球性问题的建设性力量，是无可替代的全球压舱石。第三大筹码，中国拥有跨越周期的绝对战略耐心。中华民族在5000年的历史长河中，什么惊涛骇浪没见过？美国的政治精英们受制于短短4年的选举周期，总是急于捞取短期的政治资本。而中国则是在以10年、50年甚至100年的维度来规划国运。全球化的经济版图早已不是一块可以随意切割的蛋糕，而是一片根系深埋地下、相互交织的庞大原始森林。中国就是那棵主根最深、灌溉最广的参天古树。华盛顿挥舞的制裁斧头或许能砍断几根枝丫，但绝不可能将这棵古树连根拔起。相反，每一次砍伐只会让古树的根系向着更深更硬的岩层中拼命扎去，最终长成令风暴都无能为力的绝对主宰。真正的底气从来不是在谈判桌上声嘶力竭地拍案而起，而是当你从容转身离席的那一刻，对手的整座大厦都在随之剧烈摇晃。触之必死的三大红线，金字塔与热带雨林的对决，尽管我们敞开大门，但在表面摩擦的背后，中美之间横亘着三大最核心也最致命的结构性矛盾。中方已经褪去所有幻想，如果这些矛盾无法妥善管控，谈判桌随时可能被彻底掀翻。其一，台湾问题，这是第一条绝对不可逾越的高压红线。早在1972年的中美上海公报中，白纸黑字就明确了原则。然而现实中，华盛顿却在玩弄危险的切香肠战术，持续对台军售，甚至纵容政客窜访。美国政客以为可以用台湾作为要挟中国的廉价筹码，但这完全误判了中国人的民族意志。更重要的是，他们刻意无视了今天解放军日益成熟的区域拒止反介入作战体系。当东风系列高超音速导弹编织的火力网覆盖第1乃至第2岛链时，美国的航母打击群早已失去了在此耀武扬威的资格。
王毅在慕尼黑专门点出台湾问题，就是向世界宣告，在主权完整面前没有任何妥协余地，敢越线必遭雷霆反制。其二，秩序观的根本冲突。美国死守霸权单极，而中国倡导多边多极，这是关于未来世界由谁制定规则的底层逻辑之争。美国习惯了当永远的老大，其同盟体系的本质是要求盟友无条件听话上贡，而中国主张真正的多边主义，金砖国家和上合组织的持续扩员就是最好的证明。美国想要维持的是一个等级森严的金字塔体系，塔尖的荣华富贵必须依靠残酷吸干底层基石的血汗来维持，而中国想要构建的是一座万物并育的热带雨林，高大乔木与低矮灌木共享阳光雨露，不搞排他性的小圈子。这两种秩序观犹如水火，根本无法在一个旧容器中共存。其三，发展权之争，这是最现实也最惨烈的利益搏杀。美国的核心焦虑在于害怕中国的持续变强会从根本上威胁其全球霸主地位，因此华盛顿将科技战、金融战武器化，无所不用其极地压制中国，企图将中国永远锁死在产业链的低端。然而他们阻挡不了中国每年数百万理工科毕业生的智慧洪流，也挡不住中国超4000亿美元的巨额研发投入。美国口口声声的国家安全，其实质就是见不得14亿中国人通过勤劳智慧过上更好的日子。当一个超级大国将剥夺他国14亿人民追求美好生活的权利作为维系自身霸权的前提时，这种霸权本身就已经进入了倒计时的历史垃圾时间。结语升华，驶向深渊还是星辰大海？王毅外长在发言中留下了一句极具穿透力的话，让2026年成为中美关系走向健康、稳定、可持续发展的标志性年份。这5个字重若千钧，它暗示着2026年不仅是一个时间的节点，更是中美博弈乃至人类历史的一个致命分水岭。在这个节点上，两国做出的每一次选择都将产生不可逆转的蝴蝶效应。如果我们往好的方向看，双方相向而行，中美关系平稳过渡，这意味着美国本土的农场主能够顺利将大豆销往中国庞大的市场，波音公司的高管能够保住关乎企业生死存亡的1000亿级订单，中美两国科学家能够携手攻克 AI 伦理和气候变暖难题，全球经济将避免滑向大萧条的深渊，人类社会将迎来科技共荣的黄金时代。但如果往坏的方向走呢？如果美国依然执迷于脱钩断链，执意将竞争异化为你死我活的零和对抗，那么2026年可能就会成为一场漫长极夜的开端。全球将被迫分裂为2个互不兼容的平行市场，科技创新的成本将呈几何级数暴增，通货膨胀将像毒蛇一样咬噬每一个普通人的钱包。如果真的走到那一步，中国固然会面临阵痛，但拥有完整内循环护城河的我们耗得起。而反观高度金融化、产业空心化的美国，又将如何面对其国内日益沸腾的阶级撕裂与天量债务危机？面对2026年这个历史的十字路口，中国已经做好了万全的准备。能谈，我们以诚相待，造福世界；要斗，我们奉陪到底，绝不退缩。2026年就像是一列正以极限速度在悬崖边狂飙的世纪列车，中国已经拉响了震耳欲聋的汽笛，并在自己这端的控制台上输入了安全刹车的指令。现在全车80亿乘客的性命就捏在那个紧紧攥着方向盘，却还不肯睁开眼睛看看前方深渊的美国车长手里。在地缘政治的宏大棋局上，从来没有单纯的赢家与输家，只有顺应历史洪流与逆势作死的分别。朋友们，历史的转折点往往寂静无声。中国今天给出的答案，不仅是一个东方大国的生存智慧，更是对人类共同命运的深沉悲悯与担当。而美国是否能放下几百年来的傲慢与偏见，将直接决定全人类的未来福祉。
此时此刻，这枚决定全球几十亿人命运的硬币还在空中翻滚。你认为这一次，美国最终会选择低头认清现实，还是继续踩着油门带着世界冲向深渊？尊严只在剑锋之上，真理只在大炮射程之内。认同的朋友，请务必长按点赞，一键3连，让更多人看到属于我们大国的底气与清醒。